到新闻现场，我们来关心哦，民间俗称的草鞋蜂的小蜜蜂竟然会要了人命。桃园一名李姓男子呢，昨天下午跟到新北市的平溪采竹笋，想不到呢意外遭到藏在竹园里的草鞋蜂来狂蛰，男子慌忙的抱头鼠窜，跑了300公尺之后不知倒地，送医之后还是宣告不治。李姓男子躺在病床上，被救护人员送进医院急救，一旁的好友担心的在急诊室外头走来走去，拿着手机联络家属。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？原来25号下午，李姓男子和张姓友人到平溪山区采竹笋，却意外被草鞋蜂狂蛰。李姓工人抱头逃窜，一边大喊我被蜜蜂蛰了，但跑了300公尺后体力不支倒地，救援人员到达后紧急实施 CPR 急救，但李姓男子送医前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是怀疑就是在蜂蛰之后也许病患产生一个很严重的过敏反应，然后休克，导致因为病患之前可能有开过心脏的刀，导致心脏病发。医生表示，死者是死于过敏性休克，怀疑可能本身对蜜蜂产生过敏。有人也说，李姓工人患有心脏病，曾经开过刀，但是否因为这样才导致死亡，仍要等待检警进一步厘清。只是原本快乐出游采竹笋，却遇上蜜蜂攻击而死亡，令同行好友无法接受。中央新闻九宛如新北市采访报道。